了嘞，没也得起呀公举呀。哎呀，当初过小嘞过老师嘞，哎呀，已经过大过调皮呀，哎呀，已经东走嘞西又浪嘞，哎呀，一弯又走啊，能变急呀。哎呀，别人家讲话嘞没要紧嘞，阿哥讲话嘞没要不定啦。嘿呀，讲到了现在呀，我早有嘞，两边啊爱个啊只给人来。没难心嘞，哎呀，难心啊哥啊朋友人来，哎呀，有时候你嘞老是的嘞，哎呀，早早来走啊我的亲来，哎呀，疯了我也抓嘞，家也顾嘞。我是那男人啊，大丈夫啊！嘿呀，酒楼啊，聚啊聚啊夜嘞，不必啊国家去冒户啊！哎呀，最近男人的大丈夫嘞，哎呀，出门莫要啊太糊涂啊！哎呀，有时风流嘞，风火火嘞，哎呀，人家把你呀推上路啊！嘿呀，男人啊有气嘞，装个棒嘞，碰上啊座椅啊要等啊上啊。嘿呀，王梅光荣啊有大量嘞，月亮啊照灯啊照得光啊。哎呀，叫得过你嘞，真真大嘞！哎呀，出门走去啊，可赶快！哎呀，见到的阿哥嘞，不敢依嘞！哎呀，不敢动过啊，来相呀来！嘿呀，当兵那的人嘞不把包嘞，打的不把火灯标啊！嘿呀，总讲啊我俩啊在一起嘞，再打不起啊命里掉啊！哎呀，谁父母要嘞担更大嘞？哎呀，人的围墙啊，过莫爬。哎呀，要是人家嘞长得了嘞，哎呀，老爷把你呀睡沙发。嘿呀，男人啊，出门啊要胆大嘞。